第一个，我们布局的流程啊，反正尽量有你自己的 SOP。那我的 SOP 是第一个，先到那个我的这个 main 里面，然后呢，我先把这个预设里面会有一个 test view 了哈。我建议各位，如果说你功力还不够的话，先把它 change layout， 先把它改成 linear 哈，你来练习会比较好。那将来当然，如果说你已经这个版面配置已经有一定的火候的话，你再把它改成 relative layout。 那当然比较建议是用 relative layout， 因为什么？因为第一个，你的那个手机大小有大有小，如果你用 relative layout 的话，比较可以符合每一只手机的画面。第二个就是说呢，如果你用 relative layout 的话，假设说你现在纵向，对不对？你要把它变成纵向变成横向的话，它不是那个所有的元件不是要重新怎么样呢？重新再排列。如果你用 relative layout 的话，它的排列会比较整齐。如果你用 linear layout 的话，它会比较呆板，它只是垂直的，反正转过来还是垂直，所以底下的元件它不会自动帮你调整位置，可是 relative layout 就会，所以有优点，但是缺点是啊， relative layout 太难布局了，你光要拉一个画面哇，真的是很麻烦。所以如果初期练习的话，还是用 linear layout 好了。那再来的话呢，里面预设有个 Hello World， 我们把它按右键啊 ，edit 那个里面的文字。那请你把这个文字改成请按 menu 按钮，我们照那个书上的这个部分，OK 按个确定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当然字的大小你也可以再调整啊，你可以从那个 text size 里面呢自己再打一个字，大概打个大一点的话就24单位给 SP 啊，记得给单位。点下去之后呢，再点旁边一下字，把它稍微放大，好，放大一下。那当然颜色你也可以自行再更改一下OK， 好了之后的话呢，接下来我们要创建那个 menu。 那方法有两种，我比较建议是用第二种方法。那第二种方法呢要怎么建各位可以看到呢，首先呢你可以在那个 menu 里面会看到有一个 menu 的资料夹，如果在 4.2 之后的话，它自动会帮我加入这个 menu。